水质测量，水质检测工具，专为水质检测设计，可测量水质硬度、酸碱度、重金属浊度等，可使用电解的方式，简单判断水中含有的重金属物质。建议每次电解30到60秒的时间。电解结果可以查看电解器上方的水质电解色别表，即可简易判断水中含有的重金属。工具箱含有6种水质测试试剂，依据测试需求选择试剂，使用 pH 试剂为这3个容易做检测。再用搅拌棒搅拌它，可以看到纯水是偏酸性的，净水器偏中性，自来水是偏碱性的。余氯测试，检测水中是否含有余氯，搭配漂白水使用，可增加水中的氯离子。再使用余氯色卡判断含氯值。矿物质试剂，当加入此试剂后，水变成红紫色，表示水中含有矿物质。钙镁试剂，加入试剂后水质变浑浊，即表示水中含有钙镁离子。TDSB， 可将水中的矿物质 ppm 直观地显示数值。矿物比，矿物质比发亮时表示水中含有矿物质。水质检测工具组为您把关生活中的各种水源，让您安心放心使用。